韩国小姐姐为了看到大熊猫到底有多疯狂，在国外最大的视频网站上，这位韩国思密达小姐姐分享了她在成都旅行的视频，获得了很多朋友的关注，就连评论区都炸开了锅。在视频一开始，博主准备了行李以及签证，迫不及待地前往机场。坐上飞机的那一刻，全程博主都是在睡觉。几个小时后以后，他终于落地成都国际机场。而他这次之所以来到成都，除了享受四川的美食之外，就是去看大熊猫福宝。博主还在考虑如何到达春熙路时，就遇到了司机，直接报价250元。博主觉得实在太贵了，准备离开，司机又报出了160块，还是被博主热情拒绝了，而是选择15元一张票的机场大巴。还没等博主坐上大巴，就有一位长相有些着急的小哥上前搭讪，添加联系方式等一气呵成。起初，博主以为小哥也是游客，通过一阵交流后，小哥掏出自己的学生证，博主怎么也没想到，小哥是一位学生。You? How old are you? 22. 22? Yes. 22살이라네. 而令小哥惊讶的是，博主竟然33岁了，但是这样的身材与容貌跟20多岁差不多，只是小哥经历了岁月的摧残，头上都有些秃了。上车以后，小哥忍不住夸赞博主的皮肤好，一路上两人聊得非常开心。小哥还给博主介绍了大熊猫，并解释自己目前正学习韩语，甚至还展示了他学习韩语的国粹。 알려줘. Chinese. The Chinese language is 傻逼. 샤비. 네, 씨발. Yes. 通过1个半小时的车程，博主终于抵达了春熙路。看着周围的场景，让博主是大吃一惊。繁华的街道，涌动的人群，给他一种像是走在明洞大街的感觉。关键是博主终于看到大熊猫的雕塑。继续往前走，一位小哥吸引无数人的注意。这位小哥练习了2年半，现场展示唱、跳和 rap 就差一个篮球了。尽管天已经彻底黑了下来，这里依然是热闹非凡，有卖各种熊猫饰品的，有卖宠物的，还有卖鲜花的，甚至还有小姐姐在直播中。但博主觉得还是先把行李放置好才行，所以径直的来到了酒店。干净整洁的房间让他直呼物价所值。由于赶了1天的路，博主先要洗个澡，随后出去觅食。再次出门的时候，已经是晚上快11点了。博主早就已经饿得不行，小吃街的各种美食让博主忍不住直流口水。博主先花了20块。卖了一大串的烤鱿鱼，拿到烤鱿鱼时，博主先尝了一口，让他是眼前一亮。 이게 무슨 맛이냐면은 약간 카레 맛도 나면서 마라 맛이랑 카레 맛 섞인 맛? 炫完以后，感觉根本不够吃，只能又来到一家冰粉摊，看着那些配料，让博主都震惊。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由于周围有很多人购买，直觉告诉博主这肯定很好吃，于是花费18元购买了1份，找了一个台阶，坐下以后开始炫起来。冰爽的口感让博主根本停不下来。炫完了冰粉，博主还是觉得很饿，又来到了一家餐馆，先来一瓶小麦味的可乐，再来一份麻婆豆腐拌在米饭里。博主忍不住先来尝一口，鲜嫩爽滑的豆腐忍不住让博主惊呼。 근데 두부가 입에 살살 녹아. 순두부 같아, 순두부. 说不定这次的成都之旅还要让自己吃胖。到此为止，博主第1天的行程就结束了。第2天一大早，博主将要去看大熊猫，并已经提前预定了大巴车的票。然后麻烦的事情发生了，司机根本就查不到他的购票信息，加上语言不通，让博主是不知所措。刚好有一位会韩语的小姐姐来帮忙，两人一阵子交流之后，原来是博主乘错了车，自己所预定的大巴车在马路对面。感谢了小姐姐以后，博主快速奔跑起来，主要是他预定的大巴车即将发车，幸运的是他刚好赶上。经过2个多小时的车程，他终于来到了大熊猫基地。购完票以后，博主迫不及待的想去看福宝，却遇到了非常尴尬的事情。下车的人分成了2波，有些人往上跑，有些人往下跑。没有办法，博主只能大喊着福宝，幸好有人回应了他的话。当到达地方的时候一看，长长的队伍让博主震惊，博主还以为登上台阶以后就能看到福宝。当到达进口时，这里排队的人更多。很显然，福宝的人气确实非常高。好不容易轮到博主的时候，看博主的反应，确实很喜欢大熊猫。关键那么多设备完全挡住了博主的视线，没有办法，博主只能通过其他的设备看起了别人录制的视频。最后的冲刺阶段即将到来，这次博主也是豁了出去。在一阵子的拥挤过后，终于看到福宝进行表演吃播。
但博主还是觉得意犹未尽，于是重新排队，再来一次与福宝的接触。这一次福宝也感应到博主的心情，竟现场表演了起来。看完了大熊猫，博主又来观赏各式各样的大熊猫视频，各式各样的造型以及物品，让博主惊呼，这些东西实在太可爱了。博主本来只是想看一看而已，没想到最后购买了一大堆，逛了那么久，也该享受美食了。先花费20块买了一根熊猫造型的雪糕，大口吃完以后，又点了一份面。等吃饱喝足了以后，博主充实的一天也该结束了。